今年夏天真的好热，小朋友们热到冻尾雕，一起来免费泳池玩水消暑。不过进入前得先签署一份切结书，实在让人有点不能理解。上面写着进入后有发生意外伤害要自行负责，家长指控除了切结书不合理，里面没有助手救生员，这样谁敢把小孩送过来？啊，给人家免费，然后要责任要自己扛。对啊，我就觉得这样是很不合理啊，不然你就不要开放了，如果没有经费的话就不要开放。被投诉的地点位在宜兰头城镇立游泳池，好不容易挺过疫情，最近重新开放并且免费让镇上居民使用，却多了这份切结书引发争议。不过大家认为没救生员才是最大问题，基本上还是会有一些意外啊，所以还是基本上救生员比较安全。本来游泳池应该就是要设置有救生员的，毕竟状况来得突然，游泳池相关安全措施是必须要有的。针对到底有没有救生员，镇长回应了：我们原本都有补足啊，那我们之前还有请其他单位来协助嘞。澄清一直来都有救生员，另外切结书的部分，镇长也强调没有任何的法律效力，主要是用来提醒民众要时刻注意自己的安全。不过就是切结书三个大字，通常只会有在紧急状况之下才会出现，难免让人观感不好。特别新闻检察陈王思纯宜兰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